大家好，我是小莫。今天是我在深山小溪养鱼的第12天了。目前我们的1号池先后放了4、5批鱼进去结果都养不活可谓损失惨重。所以我们怀疑池塘里面可能有有害物质，或者是水源本身不健康。于是我们一致决定池塘开闸放水进行彻底的消毒。池塘放干之后先后撒了盐以及生石灰进行全方面消毒。等消毒干净之后，我们再陆续放鱼苗进去进行养殖以及繁殖。各位大哥好又是崭新的一天今天天公不作美，还下雨昨天我们这个1号池我跟我叔已经用生石灰全部消毒了，然后把水也蓄上来了。目前的话，经过一个晚上的蓄水这个鱼塘的话在浸泡我听网友的意见说是要泡至少3、4天才能放鱼。目前的话，我们那个2号池那个鲤鱼就养得很好，因为水不一样，我们不用这边的水是用上面接下来的水所以说那个荷花鲤养了3天了。之前我们养的时候，这个池塘那个荷花鲤才3天就出现问题了，所以说那边的水应该没有问题我现在再去市场买点鱼回来看一下尽量买那些没有鳞片的吧。我看长脚鱼泥鳅放进来都不死，可能比较适合这个没有鳞片的鱼去买2条金骨鱼回来试验一下走吧。又来到我们县城的市场采购来了，看到这个金骨鱼了都挺活跃的，一看生命力就特别顽强，抓都有点难抓起来，太活跃了。打包打养带走。各位大哥，鱼又买回来了，又到了机动农田的放鱼环节了这是网上买的金鱼既然4大家鱼暂时养不活就拿金鱼回来试验一下，看是不是水质的问题我们这批荷花鲤已经第3天了，目前的话状态良好，所以说又市场2条大的金骨鱼买回来了。老规矩先过水这网上买的金鱼运输了4、5天，还是特别活跃也丢进去过水。好，等它半个小时过水已经过好了，然后现在给它消毒这个金骨鱼是挺好看的。我看评论区好多大哥跟我说要用盐消毒高锰酸钾说可能效果没有这个好，所以说今天用盐试一下，不用太咸吧应该。哎呦，有点反应大哟，差不多，再放点点。好，这个鱼身上也是没有伤口的，目前的话已经撒了盐了，刚开始有点反应大，现在的话平静了，泡它5、6分钟，已经消好毒了，把它放进去。好，各位大哥，今天气温虽然下雨，但是气温不怎么低好，这个1级跳水员好，现在到金鱼了。这3条金鱼运输了3、4天了，还这么活跃还有一条好像是锦鲤。老规矩听网友大哥的意见用盐消毒这3条金鱼我感觉会在我这个2号池里面活得好好的。还有一条金骨鱼躲在这边来了，目前的话状态良好。哎呦，怎么下面有那个水性虫这个水性虫给它弄走，不然的话我怕伤害到我的鱼直接丢下面用火机烧吧。各位大哥，已经泡好了5分钟这个盐水也给它倒进去倒进池塘里面消毒出去吧小宝贝。还不舍得走好可以的，没有应激反应，一下去就比较适应了，因为今天气温也不怎么低，这个水不怎么冷。那条云生的就去找它了。各位大哥，这个金骨鱼还有金鱼都放进来了。目前的话，金鱼是特别活跃就那个金骨鱼还有一点没反过来，可能在市场压抑太久了。目前我们这批荷花鲤已经放了3天了，1条没死所以说这个水应该没有问题
哎，那就说明我们之前那个池塘啊，可能里面真的有那个有害物质。过3天吧，三天之后给它再清洗一遍，然后再放鱼啊，就知道结果了。这边的水的话，目前养鱼是没有问题的。到时候还要买一些鲤鱼啊，回来看一下，如果鲤鱼都养得活啊，那就没有问题了啊。行吧，那这个视频先到这吧，感谢各位大哥给的宝贵意见啊，拜拜。